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黑，今天来吃肥山茶餐厅，看着生意超好，我就等一下位置吧。这是当日套餐推荐，可以参考一下。终于有位了，来看看餐单吧，选择多样，正反面都有。这是今天点的吉列猪扒饭，你看，比我的肥猪手还大。我的小拳拳比输这猪扒了，这酱料要主动跟店员拿哦。这小刀刀终于要对可爱的猪扒下手了，咔滋咔滋，好过瘾，好好吃。换个角度再吃一次，完了，一吃就停不下口。你看这肉肉不会很薄，咬下去脆脆的，不会感觉很油。再换个角度吃给你们看，不多说了，我都要饿死了。哦，天啊，我的胃今天有点不争气，不行，不能浪费。好了，我是小黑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